Hello，各位好，我是 Revision Lab 修整所的阿修，欢迎来到我的频道。如果你是第一次看我们影片，记得先点击下方订阅按钮，再打开旁边小铃铛，这样每次有新影片你都会第一时间收到通知。也帮我按个赞，让 YouTube 知道你喜欢这种类型的内容。谢谢大家，我们现在正式开始。好，今天我们要来聊一个可以说是无人不知、无人不晓的名字——查尔斯·达尔文。听到他，你脑中浮现的画面大概就是一个白胡子老爷爷、加拉巴哥群岛的雀鸟，还有那本改变世界的巨著《物种起源》，对吧？但你有没有想过，我们今天所认识的这个达尔文，这位科学神殿里的圣人，其实是经过100多年来一代又一代的传记作家、历史学家，甚至是他的家人精心建构、筛选，甚至可以说是改造出来的形象。今天我们就要像侦探一样来拆解这个历史偶像，看看达尔文这个品牌是如何被不断的重新包装上市的。所以这就带出了我们今天最核心的问题：到底谁才是真正的达尔文？他是一位道德完美、谦逊有礼的科学圣人吗？还是一位终其一生被神秘疾病所困、内心充满挣扎与焦虑的天才？又或者他其实是一位精于算计、懂得抓准时机，甚至不惜牺牲他人功劳的机会主义者？答案可能让你很意外，这3个形象可能都对，也可能不对。这完全取决于是谁在什么时候，为了什么目的在讲述他的故事。达尔文这个历史人物就像一面镜子，每个时代、每个群体都在他身上照见自己的关切与焦虑。OK， 为了让大家更清楚地理解这个形象的演变过程，我们今天的分析会分成4个部分。首先，我们会看看达尔文自己是怎么描写自己的，也就是达尔文 1.0 版。接着，我们会探讨在他过世后，他的家人是怎么打造一个官方认证版的达尔文。再来，我们会进入20世纪，看看达尔文的形象如何像软体更新一样，不断推出新版本，以适应不同时代需求。最后，我们会总结这一切告诉了我们关于历史和传记的什么真相。好，我们就从源头开始看起。其实，达尔文的第一位传记作者就是他自己。这份由他亲手撰写的历史初稿，可以说为后世所有的诠释都定下了一个非常重要而且影响深远的基调。在他大概6、7岁的时候，达尔文利用闲暇时间写了一份回忆录，名字很长，叫做《关于我的思想与性格发展的回忆》。重点来了，这份文件最初并不是要公开发表的商业出版品，而是纯粹写给他的孩子和孙子看的私人手稿。这就意味着里面的内容相对坦诚，但同时也带有他希望家人如何记住他、如何传承家族荣光的强烈意图。这可以说是达尔文为自己的公众形象亲自打下的第一份草稿。那么在这份自画像里，达尔文把自己描绘成什么样子呢？首先，他是一个完全体现了维多利亚时代最核心价值——自我奋斗精神的人。他不断强调自己的一切成就都来自于个人的勤奋、毅力与对科学的热爱。再来，他非常有趣地淡化了所有外在的帮助和影响。他说自己在名校，不管是爱丁堡大学还是剑桥大学，基本上什么重要的东西都没学到。他甚至刻意贬低自己那位同样是演化思想先驱的祖父伊拉斯姆斯·达尔文的观点，说对他没有产生任何影响。这显然是在塑造一个横空出世、思想完全原创的天才形象。在那个崇尚个人因从主义的时代，承认自己的思想是建立在前人基础之上，会削弱他作为独立思想家的光环，所以他选择了淡化处理。他整个叙事的终点就是那本伟大的著作《物种起源》，仿佛他的一生就是为了这本书而存在，是一条笔直的、充满使命感的道路。当然，作为一个典型的维多利亚时代绅士，他在自传里对金钱和性这2大禁忌话题是绝口不提的。他没有告诉后人的是，他其实是一位非常富有的士绅，从来不需要为钱烦恼。这就是达尔文自己想留给后人的，经过精心编排的版本 1.0。好，我们继续看下去。在达尔文过世后，故事的诠释权就从他本人手上转移到了他家人的手上。他们迅速采取行动，开始精心打造一个符合家族利益和社会期待的官方版达尔文，可以说是达尔文 2.0。
达尔文在1882年过世，仅仅5年后，他的儿子法兰西斯·达尔文就迅速整理并出版了一套3卷本的权威传记。为什么这么急？因为当时社会上已经开始出现各种他们不乐见的声音，比如激进的社会主义者和无神论者直接宣称达尔文是他们反宗教、反建制的旗手。达尔文家族，尤其是他的儿子们，都是剑桥大学的院士，是体制内的精英。他们觉得必须赶快出来掌控话语权，确保父亲的学术遗产是一种正确且体面的方式被世人理解，而不是被这些激进分子拿去当子弹。接下来这一点超级重要。在整理父亲的回忆录时，法兰西斯和他家人遇到了一个天大的麻烦。就是画面上这段话，这是达尔文描述自己如何从一个信徒逐渐转变成不可知论者时写下的。他直言不讳地说，如果基督教是真的，那像他父亲、兄弟和几乎所有他最要好的朋友这些正直善良的不信教者，都将受到永恒的惩罚。他认为这是一种该死的教义。This is a damnable doctrine。你可以想象，在19世纪的英国，一个德高望重的科学家用“该死的”这种词来形容基督教的核心教义，这有多么惊世骇俗。达尔文的遗孀艾玛·达尔文是一位非常虔诚的基督徒，她坚决要求把这段话以及其他几段类似的对宗教怀疑的文字从所有公开出版的传记中全部删掉。她不希望丈夫被塑造成一个攻击宗教的激进分子，更不希望伤害到家族里那些虔诚的亲友。所以经过这番公关等级的编辑与审查，一个被精心修剪过的达尔文形象诞生了。我们来对比一下，左边是家族希望大家看到的达尔文，一位完美的科学英雄，谦逊有礼，热爱家庭，勤奋不懈。而右边是他们刻意隐藏或淡化的部分，他对宗教最尖锐、最深层的怀疑，那些情绪激烈的、不符合绅士形象的言论。他学术生涯中其实充满了犹豫、拖延和不确定，以及一个非常重要的事实，他的理论其实非常依赖赫胥黎、胡克、赖尔这些科学家朋友们的支持与辩护。透过删减这些复杂的人性面相，家族成功地把他塑造成一位维多利亚时代的科学圣人，道德完美，无懈可击，就像牛顿一样，是英国的科学神迹。这个形象在接下来的几十年里，深深地影响了全世界对达尔文的看法。时间快转到20世纪，随着世界经历了2次大战的洗礼，旧的价值观崩塌，新的思想潮流，像是精神分析、现代主义不断涌现。达尔文的形象也开始经历一连串的改版升级，每个时代都根据自己的需求，创造出一个新的达尔文。我们可以从这张时间轴很清楚地看到这个演变。1887年由他儿子定调的是那个品德高尚的圣人，到了1920年代，第一次世界大战的创伤和弗洛伊德精神分析的兴起，让传记作家们开始对达尔文的内心世界产生极大的兴趣。一个充满焦虑、被身心疾病困扰的现代达尔文形象出现了。接着到了1950年代，随着现代生物学的演化宗论确立，生物学家们需要一位祖师爷来巩固他们学科的正当性。于是达尔文又被重新打造成一位纯粹的、理性的、专注于数据和观察的生物学英雄。直到今天，历史学家们更倾向于将它视为一个复杂的文化符号来研究，探讨它与帝国主义、种族主义等议题的复杂关系。尤其是在1920年代，这个转变真的非常关键。之前的传记重点都在于达尔文做了什么、写了什么，都是外部的丰功伟业。但第一次世界大战的残酷让整个欧洲社会对过去那种纯洁高尚的英雄叙事产生了深刻的怀疑，人们开始意识到人性的复杂与黑暗面。这种思潮也反映在传记写作上，新一代的作家开始问一些更现代、更私密的问题。达尔文到底是个什么样的人？他为什么终身被各种怪病所苦？他的病痛和他的创造力之间有什么关系？他和他父亲的关系如何影响了他的思想？于是，一个更加人性化、充满内心冲突，也更加世俗化的达尔文形象，逐渐取代了那个完美的、不食人间烟火的科学圣人。这里有一个超级经典的例子，完美的说明了不同时代、不同立场的人是怎么诠释同一个历史事件的，那就是著名的华莱士困境。事情是这样子的，当达尔文还在犹豫要不要发表他的理论时，一位年轻的博物学家华莱士
在遥远的马来群岛独立地想出了几乎一模一样的天择理论，还把论文手稿寄给了达尔文，请他过目。重点来了，后来的传记作家对达尔文接下来的处理方式产生了完全两极的看法。一方面，主流的，特别是英国的生物学家传记，都强调达尔文的行为非常光明磊落，是一位真正的绅士。他安排将两人的论文同时发表，确保了华莱士的功劳。但另一方面，从1960年代开始，一些批评者和华莱士的传记作者则提出了完全相反的阴谋论，认为达尔文利用自己的地位和人脉压制了华莱士，甚至可能在读了华莱士的论文后修改并完善了自己的理论，窃取了关键思想。你看，同样一件事，同样的史料，可以被用来证明达尔文是圣人，也可以被用来证明他是个学术小偷。你的结论取决于你站在哪个角度看。好了，讲到这里，我想这个模式已经非常清楚了。从圣人到达尔文，到焦虑的达尔文，再到阴谋家达尔文，这也带我们来到今天讨论的核心——传记这东西。与其说是对过去的忠实记录，不如说它更像一面镜子。哈佛大学的科学史学家史蒂芬·夏平说过一句非常精辟的话，就是画面上这句：我们所有人在书写过去时，都不可避免地在表达当前的关切。这句话真的说得太好了。每一代的传记作家在描写达尔文时，其实都在回应他们自己那个时代最重要的问题。维多利亚时代的人关心道德和品格，所以他们写出了一个圣人达尔文。精神分析时代的人关心内心和潜意识，所以他们写出了一个饱受焦虑折磨的达尔文。而我们这个后殖民后现代的时代，可能更关心权力、名誉和学术伦理，所以我们会对华莱士事件像这样的争议特别感兴趣。我们问的问题决定了我们得到的答案。简单整理一下刚刚的内容，今天这个关于达尔文的案例告诉我们几个非常重要的观点。第一，历史人物的形象从来都不是固定不变的，它会随着时间不断流动演变。第二，写传记本质上是一种诠释，而不是单纯的记录事实。作者总是在选择、删减、强调某些材料来服务于他的叙事。第三，也是最关键的，我们如何讲述过去的故事，其实深刻地反映了我们当下的社会价值观、信仰和焦虑。所以那个真正的达尔文在哪里呢？它可能不存在一个单一的真实版本，或者说真正的它就是所有这些不同面向甚至相互矛盾的版本的复杂总和，是一个由无数碎片拼凑起来的马赛克。最后，我想留给大家一个问题去思考：当我们阅读或书写一段历史，不管是关于达尔文，还是关于任何一个历史人物或事件时，我们到底是在讲述他们的故事，还是在透过他们讲述我们自己的故事呢？这是一个没有标准答案的问题，但它能帮助我们在看待所有历史叙事时，保持一份更清醒、更批判性的觉察。总结一下今天的重点，我们透过达尔文这个案例，看到了历史人物的形象是如何被不断建构和重塑的。从达尔文自己的自传，到他家人打造的官方圣人形象，再到20世纪后随着精神分析、现代生物学等思潮而出现的各种新版本达尔文。这整个过程告诉我们，传记从来不只是关于过去，它更是一面反映作者所处时代价值观和焦虑的镜子。理解了这一点，我们未来在读任何历史故事时，都能多一份思考和洞察。今天的内容就到这边。如果你觉得这集有帮助，记得马上点赞、加订阅、加开启小铃铛。我们正在冲订阅，需要你的支持。我是阿修，我们下次见，拜拜。